蜻蜓袅袅十三余，豆蔻梢头二月初最好的年纪，遇见了最好的你，宛若春风吹绿江南，露水打透苍苔，不带一丝尘世的烟火，就这般自然而然的相见了。彼时豆蔻年华，青春正好，你还在唱着五彩的歌，我还在踏着白兰的梦，欢声笑语点亮了星河，嬉戏打闹卷走了尘埃，没有烦恼，没有忧愁，纯真的天空没有俗世的羁绊，你会一字一字数落字里行间的精彩，我会一句一句写进明媚的忧伤，你会护下校园里失落的玫瑰，我会等待门前开花的梧桐，你会骑在单车上自由自在的笑，我会摇落天边的云霞伴你海角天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